病房里的那一幕，对于当年54岁、有着同样症状的王先生来说，无异于当头一击。我说坏了，这是不是就完了？这第一点，第二点，我也觉得我现在这个病算什么病啊？这到底现在也弄不清，这怎么也治不了啊？这医学这能攻克那能攻克，这就我这个上不来气就攻克不了啊。据王先生说啊，自己后来把什么气管啊、肺啊什么的都查了一个遍，最后连心脏都检查了，哪儿也都没有问题，但就是咳嗽，难怪他有这样的慨叹呢。可这奇怪的咳嗽是不是就真的治不了了呢？2004年，当四处求治的王先生辗转找到曹恩祥的时候，作为中国中医内科肺系学科带头人的曹医生，已经接触过成千上万个像王先生这样的特殊咳嗽患者。最初的时候，曹医生也非常疑惑，究竟是什么引发了那种奇怪的咳嗽呢？就风寒引起的咳嗽，一般都是稀痰，不是干咳，而是有痰的咳嗽。还有一种是热咳，所谓热咳就是它有这个热的表现，就是黄痰，它有痰，也伴随是有痰，它这个跟他们不一样，它是没有痰，没痰它就发痒，发痒以后呢，那它就咳，干咳。那种没有痰、查不出原因的干咳，对当年的曹恩祥医生来说也是一个难题。但从中医角度，我们也觉得它不属于风寒，也不属于风热，也不像那个燥邪伤肺。那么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思考这个是不是另外一种因素？是什么因素导致了这样不一般的咳嗽呢？曹医生查阅了众多的中医古籍，当翻到中国隋朝的一部医学著作时，似乎找到了头绪。《中医养化论》就提到了，咳有10种，就是还有这个咳嗽的分类，就又咳有10种，一曰风咳，语言因咳不得静也，就是因为咳嗽啊，这说话呢说不了了。《诸病源候论》是中国历史上第一部论述各科病因和症候的专著，书中有记述的风咳，说那种咳嗽让人咳得话都说不了，这个感觉王先生深有体会。说着说着下半句就没了，就砰一下就咳嗽出来了。有人还觉得挺不礼貌，两个人说的话吧，就像说家教，这正说一下就出来了，他就是发痒，那东西忍不住。曹医生发现，好多患者都和王先生一样，一咳嗽起来，一句话都无法继续下去。这样的咳嗽会不会就是书中说的风咳呢？这个风就有个特性，善行说变。你比如它这个有点痉挛性咳嗽，这个气道不舒畅啊，这个挛急的一种表现，那风性就挛急。经过研究，曹医生发现，那种咳嗽不仅咳起来无法讲话，就连嗓子里的发痒也越发像是风咳了。把它的表现呢，跟风邪的表现相联系，还是很接近的。你比如瘙痒，嗓子发痒，也从中医机理来讲，痒也是一个风的表现。这个主要是咳嗽。所以，当王先生出现在门诊时，经过一番诊查，曹恩祥医生已经做出了明确的诊断。见到的他的这个病的规律性，已经发现他这个病有规律，就是我们后来说的那个风咳。